的 Banky 卡呢，它现在已经正式跃升为就是所谓的我个人把它认为是国内的神卡，就是有点对那个 FlyGo 不好意思，就是有点把它踢下神坛宝座这样子，它就变成第一名，因为它就把它变成海外是 3% 嘛。好，那当然大家会觉得说，你还要再找一个下线，真的好麻烦哦。对啊，那这样子的话真的好推吗？好，我个人有一个观念跟大家分享，就是说其实你要拿到好的优惠，其实有时候都不是那么简单的，你可能都需要花一点心思或心力才能够去拿到比较好的这个加码的东西。好，所以这个套用在 Banky 里面，因为它自己是社群银行的游戏规则，所以它就会绑一个比较高的门槛，就是邀请一个亲友来，就是加入你自己这一团这样子。但是我个人觉得它也没有想象中的那么困难，为什么？因为你可以邀请你的爸爸或者是妈妈一个人，好，然后把他丢进来就好了。对，然后不然的话就是你自己的兄弟姐妹邀一个人进来就好了。那也许他的主力卡本来就不是在就是这张卡片嘛，那没有关系，他还是用他的主力卡，那只是帮你做一个人情，那你自己就可以使用这个东西，使用到年底。好，从3月4号到12月31号，就是不论怎么说啊，就是 1.2% 跟 3% 不上限。那你如果在这段时间累积到的省钱金，对不起，你累积到的金蛋点够多的话，你就可以拿去兑换你要的商品了。好，那我个人觉得说，现在有在看直播的这50-60个朋友，其实你们基本上应该都是有跟上我这一团的。那你们都比别人就是抢得先机的，为什么？因为你从现在开始，只要邀一个人加入你自己这一团，你就可以立马开始刷卡。好，那你拿到的回馈其实是很好的，因为它的点数可以有10倍送的功能，最高就是可以得到12%，或者是海外30%。好，因为这个海外30%的关系实在太诱人了，所以我现在就是把我自己国内我家里面偶尔还是刷一些海外的东西，我就跟我弟弟讲说，如果你以后要刷海外的交易，好，全部都改用我的 Banky 卡去刷。对，因为这样子的话，我可以拿到的点数累积的比较快，好，连我自己的那个策略都改变了。对，但当然就是如果能刷 JCB 的部分，我还是优先刷我自己这张就是 AMA 的 JCB， 因为它是10元一笔嘛，10元一笔基本上我觉得也还是有它的竞争力在这样子。但是如果是 MasterCard 或者是 Visa 卡能刷的，我就一律都用这张卡片，因为它就是目前我觉得 CP 值最高的海外神卡。对，包括就是它有一个点数10倍放大送的功能，这个真的是还蛮猛的。这边来跟大家分享一下，因为我之前写的文章就肉肉等写很久啊，可能大家都还不太懂。那我这边就直接简单跟大家分享，就是如果你是跟我这一团的话，好，你只要邀请一个朋友来加入你那一团，我就送你一杯咖啡。那因为你加入你的朋友加入那一团，他如果有刷3000块，你一样就可以拿到100点金点。对，那你的朋友如果他是有从原银卡开始办的话，他可以拿到600；如果他不要的话，他就是拿的推荐你200，就这么简单。好，所以你只要有邀请一位亲友，你基本上都可以拿到135点的现金价值的东西。好，所以如果您现在已经有办下 Banky 卡的朋友，还没有邀请亲友加入你那一团的，就是赶快去做这件动作，好，做一次就好了，就邀请一个人就够了，你就可以拿到这个多一杯咖啡。好，这是非常简单。如果您这边看完，就是您有揪一个人部分呢，好，基本上一定可以拿到一杯咖啡。那如果您自己本身是那个蛮有影响力的人，好，可以邀请不少朋友加入的话，这边又有加码。好，如果你揪了三个朋友呢，我就送你一个小鸡100元送你券。好，那你可以拿到的部分就是那个 Banky 给你的300点，那你的朋友一样最高就是800点这样子。好，所以这个部分呢是我可以给你的。如果您揪越多朋友的部分呢，我就是会给你更多的奖励这样子。那来这边也是一样，就是你揪6个人，我就送你一张就是西湖600块的餐券。好，对，在这儿，川本分，好，然后这个600点的金蛋点，加起来就是1200点，1200元的现金价值。那如果您更厉害，已经找到了就是12个朋友来加入的话呢，你星光三月可以，我就送你一张星光三月1000块礼券，这个也不是都准备好了。Banky 送你的1400点的部分呢，你可以兑换那个代谢出东西，哈，它这个市价就是大概14600块左右，好，这个也是蛮高的一个奖励。对，那你的朋友的话呢，就是因为你可以揪团超过10个人以上，你他的金蛋点就会变成200点变400点，好，就是这个部分还不错。所以呢，如果您自己本身是还不错有影响力的人呢，就可以往这个方向去走。那最高的部分呢，就是这个揪20个人，你只要揪20个人，我就送你2枚省钱金点。对，因为大家都知道这个省钱经典真的是很不好领取哈，所以您只要就是有影响力的部分呢，我一样就送你两点省钱经典，好，让您可以在下一季就可以就是更快的几率可以加入我们自己的悠悠班这样子。好，对，那 Banky 的部分他会送你就是2200点的金蛋点，他就可以换好多好多东西了，比如说戴森吹风机啊，然后小米盒子或者是维修电影票，这些东西你都可以拿去网络上把它卖掉，好，打个80%卖掉你就赚很多了。好，对，我个人觉得这是
还不错的地方，好、哦，就是如果您自己对本身对就是 Banky 的这个国内 1.2% 跟海外 3% 有兴趣的朋友，就是一定要把握这个机会，就是赶快去邀请一个朋友加入就好了，不用邀请多，只要一个人就够了。